好，我们继续开会。今天的议程，县长施政报告，第二县府报告上次大会决议执行情形，第三各单位工作报告。我们现在请我们县长来做施政报告。主席，各位议员先进，大家早安。很荣幸今天能够到贵会来做第十八届第四次定期会的施政总报告。这是建廷个人担任县长以来第14次的施政报告。这次的报告内容大纲大概主要可以分成五大项，分别是挺过台风，重建更好台东，持续推动基础建设，营造友善生活环境，为观光找新出路，迈向国际幸福城市。各位都知道，台东从7月8号尼伯特台风以来，这个夏天已经经历了好几个台风，从莫兰蒂、马勒卡、梅基到艾丽台风，对台东造成了非常重大的灾情。在这个表上面，我们综合了三个主要的风灾以及它所造成的灾情。尼伯特主要是农业、房屋还有厅舍，莫兰蒂包括梅基它主要是土石流、红叶村、爱国埔这两个尤其严重，还有富冈港造成很大的伤害。第三个艾丽台风基本上大致是道路因为土石的塌方崩塌所造成的损失。那么在中央的这个灾害的补助跟救济这个方面，我们也大略帮议员做了一个整理尼伯特的灾修的这个工程的部分已经核定是 4.38 亿。另外依据天然灾害救助的办法我们的污损是 1.27 亿，农损是 6.34 亿。所以可以说中央在尼伯特台风的这件事上面总共的补助到目前为止是接近12亿。其中 4.38 亿那个都是做在公共工程。灾害的损失基本上就是公共工程的修复。那么这边农损污损加起来的 7.6 亿那个是发放到我们受灾的民众。莫兰蒂现在我们报出去的灾损，统计报出去的灾损到目前是提报的接近12亿 ,11.89 亿。这里面含光是富冈港那个东堤的修复就需要 3.4 亿。那农损的部分大概5000万。那这些都还没有最后核定。另外艾丽台风带来的那个豪雨我们报了 9.13 亿。也尚未核定这个还在填报当中，还没有截止。接着我就要对尼伯特这个台风我们的处置来做一个简略的报告第一个阶段是环境清理跟卫生系统的修复第二个阶段是启动各种的救助机制，一直到第三阶段现在是重建的工程。我们都知道当初尼伯特风灾过后那真的是满目疮痍环境的清理变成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交通，让它恢复，然后维生的管线、水电这些电信系统赶快要让它恢复，这个是在第一个阶段非常重要的事情。我们很感谢非常多的外县市的团队在很快的时间里面就过来支援，包括国军都投入很多抢修抢险的工作，让台东可以在很快的速度里面
啊，大概一个礼拜左右，我们就恢复了这个大致上的市容。同时，各界的善款也陆续就进来了啊。截至上个月底，我们这一次尼伯特的善款收入总计是3亿1900万，3亿1900万啊。那我们各个局处也提出各种善款的支用办法，经过管理委员会审核之后啊，那么总共有这个两个表格里面啊，为议员们做一个报告啊。那目前规划使用的项目啊在这里，然后总共还结余1800多万啊。那主要的用途基本上分两个方面，一个就是房屋毁损的额外的补助啊，利用善款来补助的。第二个就是在农业会有老花老叶转作的鼓励，然后农民的这个贷款跟一般民众的贷款的利息补贴，这三样可以说是比较大宗的自用，其他的大概都运用在弱势的个人或者团体的补助上面。哦，我们后面还会继续看到更详细的这个状况啊。那我现在要跟各位报告的就是污损的这个办理的情形哦。各位在上面这个表的上面的这个表看得到哈，如果照政府原来的办法，你要接受房屋毁损的补助，必须要达到不堪居住的标准。我们知道这一次受灾的房屋是户数是多的，非常非常的多，但是真正达到不堪居住就没有办法居住，被认定不堪居住的其实只有303户，303户。如果照政府原来的办法，只有这303户可以得到补助啊，每一户最高5个人，一个人可以2万块啊，2万块，然后再加上这个赈灾基金1万块，再加上省府的救助金2万块，等于是一个人可以得到5万块。如果你一家三口，户籍里面有3个人，你就是得到15万。你的房屋到毁损的不堪居住，就只能拿到15万。而且只有303户、哦、是可以被认定领到这个钱。所以我们特别跟中央争取说，这一次不一样，这一次受损的是几万户，不是只有303户，大大小小的。后来中央核定了专案，一个专案的救助、哦、这个是前所未有的、哦、那么这个专案的救助可以让每一户最高2万块，看项目啊，如果你是水桶掉下来了，铁门破了，各自多少钱？那么这样子啊，经过我们这个争取之后啊，总共有10396户来申请，后来核准了9533户，他的核定救助的金额总共8947万啊。那么这个。救助哈、啊，有两个。第一个，如果以这个来看，平均每一户拿到的金额大概是8600块，8600块。第二个，那个申请的数量非常的大，所以在那第一时间，我想不管是县府社会处的同仁，各个乡镇公所，特别是台东市公所，哦，在面对这么大量的申请案件，实际上大家真的非常的辛苦。那我们也看到受损的一个人只得一户只得到8000多块，所以我们才用善款另外再1:1加码的来补助啊，等于原来8000多现在就可以变成17000多，这个是从善款出来的。另外上面那不堪居住的，我觉得一户如果只拿到10几万，也应该再酌予再增加补助，所以也用善款每一户再增加5万块啊。所以这样加起来啊，总共的我们运用不管是在公部门的补助、政府的补助或者是善款，我们运用在房屋救助上面总共是2亿3000万。在农业的损失这一次是非常的严重，非常可以说是这个补助的大宗嘛。我们看到将近9000多户的农民来申请这个农业的这个救助，那么总共在农业上面获得的补助是6亿
1700多万，6亿1700多万，也就是说平均每一户大概拿到的补助是接近7万块钱，接近7万块钱。你以世家来讲，世家每公顷的补助是9万，那并不是每一户都是世家，所以平均起来大概是将近7万块。那总共的农业、林业、渔业、畜牧业，总共的中央的这个补助大概是6亿3000多。另外我们运用善款，刚刚有提到，总共善款运用在这上面有6000多万，主要在农业这个上面，包括老业的转作，我们的补贴每公顷12万。一直到10月31号截止，总共有394公顷的老业园申请转作，他在未来三年不可以再种老业，然后这个他可以尽快的去恢复，然后做其他的这个作业的这个其他的农业的这个做用途。然后另外我们知道其实3亿的这个善款也不是那么多，如果真的是就是分配给所有受灾的民众，那一个人可能拿到一点点钱，我们反而把它运用在鼓励大家，如果真的欠缺资金去重建，到银行去贷款，但是前三年的利息全部由善款来补贴，所以不管对农民、一般民众，他需要在修房子啦，或者是做他的其他的生财的器具上面需要去贷款，我们用善款来补贴他，三年里面全部不用利息，这个是我们农损污损的这个救助的状况跟善款运用的状况。这次受损很严重的是我们的学校，其实在整个这个灾害救助最后核定的最大宗还是在学校，总共全台东县73所学校受到程度不一的这种影响。那么在当时非常紧急，因为我们要赶快赶着在学生开学之前恢复到至少教学的现场，学生的这个安全我们都要能够无虞，所以除了尽快跟政府来报灾修的工程以外，我们知道政府的要走的程序比较长，我们也赶快去寻求民间的资源，非常感谢有很多民间的这个企业或者是这个工程的这些营造的这些公司愿意来帮助我们，特别像在这一页里面我们看到根基营造，他原本就在做我们南回公路拓宽的这个厂商，我们就请他来帮助南回县13所国中小学，光是根基营造应该他认养的金额可能就在800多万到1000万之间，那像黄昌营造跟中兴工程顾问公司这两家来认养市区里面最大而且是受损最严重的新生国中跟东海国中，他们因为他们的这个帮忙，我们一方面为政府节省了4000多万的经费，而且因为可以避开这个采购的程序，直接进场来修复，可以加快这个速度，我们也非常的感谢，这些是修复的这个状况。香兰村是这一次等于是受灾的重点地区，也受到很多的关注，那一开始慈济基金会就表达他愿意整个重建，集村整个重建，但是协调了一个月以上没有得到共识，没有得到共识，所以最后我们非常感谢慈济，他还是愿意，虽然没有照他提出来的意见，他最后还是一一的去帮大家把屋顶照原状修复回来，所以总共修了37户不止在旧香兰，新香兰西头全部都去做这个修复的工作，那现在已经全部完工了。垃圾清运是一个很庞大的问题，不止在当时当下是一个很沉重的压力，到现在这个问题后续的处理都还没有完全解决。跟各位议员报告，从7月10号我们开始可以去清理市区街道上到处所有的这些倒下来的树枝啦、垃圾开始，到7月底光是这20天我们全台东总共清出24000多公吨的垃圾，绝大多数集中在台东市，
在台东市我们清出来的垃圾9000多公吨啊，树枝8000多，将近9000公吨。如果把这两个合并来计算，以台东市每天的垃圾量110吨到120吨之间，等于这个台风制造了台东市半年的垃圾量。台东市半年的垃圾量我们在20天的时间清出来，这个是一个非常庞大的工作。因为当时在抢时间，所以尽快的把树枝就暂时堆置在这个杰地尔这个地方，然后我们的垃圾就堆在建龙掩埋场。现在这个状况是建龙掩埋场那一堆垃圾后续还得再去处理啊。那么实际上垃圾原本就有一点处理上面的压力跟危机啊。在台风过后的那个当下，我们请环保署帮我们去协调高雄市啊，增加每天帮我们处理的焚化的垃圾量。因为在那个之前，高雄市本来一天帮我们烧50吨，我们突然增加这么多的垃圾之后，我们去协调请他多帮我们这个增加我们的垃圾的这个处理的量啊。那高雄市我们也感谢啊，他也这个有帮我们增加处理垃圾量啊。这一段时间以来，从台风到现在，高雄市帮我们处理掉7000多吨的垃圾焚化啊，但是不是堆在建龙掩埋场的那一堆，而是我们平常的这个产生的垃圾量啊，他帮我们就转运过去帮我们处理。但是高雄市在最近前不久，他新闻过来，他说现在这个一方面台风也过去这么久了，一方面他们自己内部有一些问题，现在他不再帮我们处理了啊。原本告诉我们10月底就要完全停止帮台东处理垃圾，这个很麻烦啊，我们马上又要回到自己要掩埋，很快又要掩埋场要饱和。那我们紧急赶快再去协调啊，环保局这边啊，透过环保署。那最后现在的协议是这样，他这个帮我们继续烧到这个今年的年底。明年开始用一个互惠的机制来做，就是他帮我们烧我们的垃圾，我们帮他处理这些垃圾烧完的底渣。这些底渣不只是我们自己的底渣，我们那堆垃圾给他烧的垃圾产生的底渣，他原来没有办法堆置没有办法处理的底渣也要叫我们来处理。这个部分的底渣我们经过跟公共工程委员会确认，就是说他可以做一些工程的这个使用，因为他是在加工处理过的啊。所以我们目前可以接纳一部分的这个底渣啊，做我们后续需要的工程，比方说我们太平溪的这个陆体共构啦，或者是富冈港的扩建啦啊，现在马上那个我们在杰地尔，我们要把那个地啊垫高啦，这些都可以利用这些底渣来运用。但是我相信这个也不是无止境的啊，跟高雄的这样的一个互惠的方式，当然要评估我们自己能够接纳多少啊，所以这个是一个阶段性的一个。权宜的措施啊，权宜的措施，但是我们目前啊，只能靠这样来进行。同时，我们补助给台东市公所600万的经费，希望他利用这600万去把堆在建龙的那一堆台风制造的垃圾，赶快去做分类，因为当时抢时间完全没有做分类，什么样的垃圾全部搅在那里面，很难处理。焚化厂也不愿意焚化，帮你焚化这种没有分类的垃圾。所以这些都是问题。我们同时在进行我们掩埋场活化的这个工程哦，建龙掩埋场在做活化，我们在接着下来，我们在山里啊，明年我们在山里啊，卑南乡的这个掩埋场也会做活化。这些活化的工程预计都可以清出更多的空间啊，让我们延长我们这个掩埋场的使用哈，从1年到3年啊这些。那杰地尔的那堆树枝啊，我们还在等待环保署给我们补助一个破碎机，把这些树枝破碎之后，看看能不能再做其他的利用啊。那这些都需要后续还要更多的工作，更多的时间来处理。我刚刚有提到尼伯特的灾害的这个补助哈，这个部分核定的是4亿多。各位可以看到，主要光是一个学校就1亿5，当然我们没有全部用，因为我们民间来帮忙哈，就帮忙了差不多4000多万，所以大概我们会
自用1亿左右，帮政府省一些钱。另外我们提出来的重建计划，就是尼伯特风灾之后，不管是总统来、院长来，都告诉我们希望台东经过这个风灾之后，能够这个重建得更好。这个原本也就是我们的心意，我们希望台东不要白白受到这样的风灾的侵袭，在这个过后我们必须要重建，而且要让台东比以前还更好。那这个需要中央来支持，我们也这个提了很多重建的计划啊。那经过中央才是说，那这个部分就放到花东基金去啊，他不希望这些重建的经费由这个正常的公务预算来排挤到其他部分的经费，所以放到中央这个花东基金。那花东基金现在11月8号要做最后的这个审核，我们也不知道这个我们提出来的这24亿啊，中央到底最后会核定多少给我们。因为之前一直有部会要配合 15% 啊，那部会这个就意愿就不高，所以一直在卡在那里的原因在这里啊。我们提出来的24亿里面有环境永续、景观重塑、亮点升级啊、灾害应变等等啊，我相信都是对台东非常重要的啊。如果这些都能够具体落实执行，那我有信心台东的未来啊，我们还会更好。另外电杆地下化也是在这次台风之后我们提出来的啊，因为台东很多的电杆没有地下化，经常遭受台风侵袭，然后就造成停电，然后修复要很长的时间，造成民众的不便啊。所以这次电杆地下化也是怎么样建构一个坚韧城市很重要的一点，我们跟台电做了很多的协商啊。它的重点主要是像比方说太平溪，我们现在要做陆体共构，各位知道太平溪那上面几个高压电塔，那不仅是景观破坏的非常的厉害，在我们做以后做陆体共构，实际上也有安全的疑虑啊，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希望能够整个那个高压电塔都可以移开。另外像我们重点的景观地区啊，如果举例啊，我们飞行伞的重要基地鹿野高台，那周边都不要有电线杆，实际上对发展这些有产业很重要。我们市区人口稠密的这些地方，如果电杆能够地下化，该有多好！我们蓝屿绿岛两个离岛，每次台风来电杆倒啊，修复又要很困难，要靠船，这些都是我们提出来希望它能够做重点这个改善的地方。可是电杆地下化的工程其实是问题在哪里？很贵。过去没有这样做，都是因为台电说要地方配合，大家分摊。那这次经过这个灾害之后，我们希望是说台电来做，因为这是一个专案。那台电跟我们的协商是说，如果牵涉到公共安全的部分由他们来做，但是如果是景观跟发展这方面，他们还是希望能够地方政府能够配合，我们还在这个协商当中。当然我们很希望这个事情可以透过这一次能够具体落实。接着下来我要讲莫兰地。莫兰地主要刚刚已经提过了，就是土石流两个部落跟富冈岛。我们看到这个是爱国埔部落的这个崩塌的这个状况啊，当时受灾的户数大概7户啊，那我们之后呢一直希望乡民能够撤离啊，大概撤离了52人啊。红叶部落的范围比较大啊，这个灾害的情况也比较严重啊，它基本上受灾的户数是30户，其中有8户是被土石掩埋了，就像这个下一张图这个样子，这已经完全没有办法修复了，整个埋掉了或者至少埋一半以上了。那我们撤离的人数200多人，大概基本上1230红叶村的1230都撤离，目前都安置在武林戒治所。在这个土石流的灾害之后我们跟居民协商，跟中央协商大概初步达成迁村的共识，或者我们讲说迁建的共识，因为那个地方已经不适合再去做居住的使用那所以就成立了这个灾后重建的委员会。那达成迁建的共识，当然初步的共识已经有了那么现在就开始要寻找，那要迁到哪里去，要迁过去的地方是不是也是安全，这个很重要现在就做这个勘察认定的这个工作。第二个，如果是安全，它的土地取得有没有问题，以红叶他们所看重的相中的那个地方大部分是私有土地，
哦，可能后续还要牵涉到这土地的取得，怎么样去这个架构或者是征收等等啊、哦。那我们都希望尽快来解决这个问题，因为让民众这样子这个暂时居住在建置所里面，哦，虽然建置所这居住的状况都不错，可是这毕竟是不是长远的办法啊、哦？我们是希望很快的可以来帮他们把这个重建的工作做好。现在也已经协调了一些民间的这种 NGO 啊，他们有些都表达愿意来协助这样子的这个工作啊。那富冈港，各位知道我们这次富冈港最主要就是那个东堤哦的毁损啊，整个灯塔也都不见了啊。那所以这个灾害发生之后啊，大概有超过一个礼拜哈、啊、是没有船只可以从富冈开到绿岛去，所以后来绿岛传出这个缺粮啊，缺油啊，啊、哦，我要感谢田世荣议员啊、哦，我们当时赶快协调，这个在这个9月19号啊，我们就有一艘船，这个绿岛之星从成功开到绿岛，哦、去做运补的这个动作啊。那么现在我们要做的事情是用县的自己的预算，大概要1980万，先去做什么？先去把那个港嘴那边齁、哦、底下的沉箱啦、啊、或者这些损坏的这些水泥块啦、啊、什么等等堵住，可能堵住影响航道的，我们要先把它清理出来。啊、哦。那后续整个堤防重建就是我刚刚提到的 3.4 亿的工程，那个已经报中央了。这个 3.4 亿各位可以从这个图上面看到这个东堤。实际上这个东堤在104年的苏迪勒的时候就开始有那个破损的现象。然后经过一次又一次的台风这样打，现在各位看，已经东堤已经短了很多了，已经没有办法做正常堤防的这个使用了。所以这个修复需要 3.4 亿齁，但原则上是中央是同原则上是同意了，我们希望年底就可以发包赶快来动工啊，把这个重要的我们的这个港口啊来修复起来。所以这个是我们莫兰蒂台风的灾修的啊，各位可以看到它是大概各类的这个公共工程的灾损、哦、都蛮平均分配的。渔港水利这个渔港工程 2.4 亿还不包括刚刚那个东堤、哦、那东堤是用专案来报的。我现在进入到艾丽台风、哦、这个台风最奇怪的、哦、一开始连名字都没有，然后连路上警报都没有发，可是可以在台东下了四五天连续不停的豪雨、哦、造成我们很大的这个灾害。那这个灾害呢，刚刚已经提过了，最主要其实就是道路，非常非常多的道路，也让我们感觉得到其实道路哦，开辟在山区有时候跟大自然去抢路、哦、真的现在碰到现在的极端气候真的很难支撑，非常难支撑。那么其实不管南回，不管是这个我们的纵谷线啊、海岸线，全部都有这个道路的这个状况啊。那我们呢也感谢工程单位第一线的工作人员很快的就去抢修抢通啊，还没有完全修复，但是至少要能够让交通恢复顺畅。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知道地道成为孤岛啊，那这个我要特别感谢张璇议员，虽然他刚刚正好不在啊，因为他跟我联系之后啊，我就决定用这个直升机来做空中的这个运补啊。我们在10月10号那一天啊，总共执行了6个架次啊，除了把物资运进去，把我们的这个医护人员运进去，还甚至于把载了一个病患出来啊，解决了这个力道孤岛的这个问题。那这个豪雨的这个灾修啊，我们总共提报了到目前为止是9亿的这个经费还没有截止啊。不过各位可以看到，主要你看就是公路，就是道路桥梁农水路啊，主要就是这个。最后中央到底会核定多少我们也不清楚啊，但是我想我们尽量来争取。这个台风的总结啊，让我们其实这段时间不只是辛苦忙碌啊，大家受到很多的灾害的损失。我觉得台风过去我们要更要去反省啊，未来该要怎么做，面对这样的一个极端气候的这样的环境啊，台东一定要让自己变得更坚韧，更能够抵挡啊这种
异常的气候，我们可以说虽然这几个台风灾害不断，但是台东其实很幸运啊，人员大致平安。其实这整个过程当中，我们就丧失两位我们民众的生命啊。当然我们还是很遗憾，其中一位这个我们的余元龙村长，海端的村长啊，很可惜啊，真的是发生这样的事情，我们很难过。不过这样的灾害，如果这样的台风如果发生在任何其他的地方，我相信啊，甚至于在人员生命上面的造成的灾害一定还会更大啊。而且我们复原的效率都很快啊，我们真的是不管是生活机能的恢复，或者甚至于产业啊的这个活力，赶快让它恢复过来啊。我当然这个过程我要感谢很多的啊社会各界的协助，不管是出钱出力的啊，我们第一线的工作人员一个夏天下来，我想每每一到有状况就必须要赶赴第一现场，而且在那边执行几天几夜啊，不眠不休的这个在处理，都非常非常的感佩。极端气候让我们开始要去思考，当我们碰到尼伯特这种17级以上的强阵风，根本没有办法防。你说那个大树都连根拔起，那个电杆都倒塌，你怎么去防它？灾害是必然的。像这种艾丽这种4天5天的连续的雨，也没办法防。那怎么办？尽可能让它灾害去减到最低，这是我们能做的。啊，未来在电杆地下化啦、招牌广告招牌落实管理啦、铁皮屋，那么尤其是违建的就禁建，不让它建啊。然后我们的排水系统要努力再强化，平常保持畅通、清淤、疏浚这些工程都要去把它做好。那这样，即便灾害免不了，我们至少可以把它降到最低。这个是我们应该做的。最后就是刚刚提到的，有很多山区的道路啊，我们看到在这一次毁损的很严重，这些道路将来啊，是不是一定必要啊？这个是值得我们检讨的。也许在过去可以，现在不见得可以了啊，因为这些暴雨啊，已经从过去偶尔来一次，到现在几乎变成常态性，这些都值得我们去省思。我要进入到第二个主题，我们持续推动台东的基础建设。幸福住宅是我们用台东县现有的土地，用自己县的预算去盖，然后用成本来卖给我们的县民。那大概它的价格会是市场行情的7折或者更是更低。所以受到很多民众的欢迎。那这个案子从推出以来哈，有2700多人来登记啊，最后回复的有1100多人。那我们去审查资格，因为我们设定给特定的啊一些比较买不起弱势的这样的族群啊，这个政策是其实是要照顾比较收入比较低的我们的台东的乡亲啊，所以我们有一定的资格。最后呢，审核通过的是800多户，863户。那当然，因为我们这期只盖300户啊，那所以必须要抽签。这个抽签也抽完了，我们抽了300正取，90个被取的啊。那这个工程马上要动工，我们在预计在107年中旬可以让大家入住啊。那这个之后呢，其实有很多的民众，特别是没有抽到的哈的民众一直在跟我反映哈，说希望我们能够继续推动第二期。这个地方我们先来看这个幸福住宅的第一期的规划哈，它就是在这个东区职训跟这个我们史前馆啊这个中间啊。我们来看一段这个模拟的这个动画。
看起来很吸引人啊，但是议员不要想太多，你们都没有资格啊。好，刚刚提到很多民众希望再推第二期，所以今天我也要在这边啊正式的来宣布，我们要推出幸福住宅的第二期啊。那这第二期的位置啊，这个图上看得到哈，也离我们这个第一期不远啊，也在大马路上，它可能离康乐火车站还要再更近一些啊。那一样我们会推出这个300户啊，那这300户啊，如果照我们现在开始作业啊，希望能够在明年的上半年啊，我们就可以把它公布出来，然后到时候啊再来欢迎我们有需求的民众啊来申请啊。我们同时在进行的是社会住宅，刚刚那个幸福住宅是要卖的，这个社会住宅是不卖的，是要出租的，因为不见得每一个人都要用买的，也不见得每一个人都有能力去贷款啊，所以我们希望推出这个社会住宅。那这个基地啊，是在我们中华路的一个巷弄之间哈，它离仁爱国小走路就可以到，非常的近啊，其实位置是不错的啊。那这块地是我们跟国有财产局用无偿拨用啊，因为我们新建社会住宅，所以它我可以跟他无偿来拨用啊。那这个工程也马上要进行啊，一样大概在107年的上半年，我们就可以让民众来住进来哈。我们这个新建的总经费是 1.8 亿啊，大概预计要盖46户，目前有分三房的，还有两房的啊，各有24户跟7户。那也有一部分的民众已经来申请啊，准备啊要来登记。那它最大的优点是什么？它的租金大概是市场的行情的一半啊，我们用这样的政策来照顾那些比较弱势的乡亲啊，他可以用非常低廉的这个租金租到啊，能够入住到一个舒适的啊这个新的这样的一个公寓里面。接着是富冈港的这个发展计划啊。富冈港一直是我们很重要的门面，那当然我从上一届的县长就开始推动整个富冈港的这个扩建的这个工程齁。那现在已经基本上第一期的工程已经7亿2000万齁，已经核定了，行政已经正式核定。那它主要就是要把我们的这个地方啊填海啊做成一个客运的专区，所以我们必须要再筑新的一个堤防啊。那这个都是第一期的工程。那这个地方将来还有一个客运的这个服务的大楼啊。那这些工程都是在第一期的范围里面。我们同时已经在这个部分第一期的，我们现在在做前期作业，环境差异分析啦，水利工程的细部设计啦，这个做好，我们就可以马上来动工了。第二期的经费是今年年底要提送。第二期要做的包括这个临港的公园啦，包括我们延伸的这个连外道路停车场啦，还有景观的空桥，这边要搭一座空桥，这边会有一个产销农渔产品的产销中心，要把富冈港转型成为一个不是传统的渔港而已，它现在更真正具备一个交通观光产业这样的一个功能的啊，很重要的我们的港口啊。那总计要投入13亿多的这个经费啊，所以这个案子其实我们是非常的期待啊，希望能够快速的来完成温泉桥的改建工程啊。资本温泉那个桥啊，虽然还没有到使用的年限，但是我们知道现在经常啊台风一来啊，这个旧桥就要封桥啊，所以我们决定把它改建啊。那现在目前的进度，我们要花1亿4000万，目前的进度是两个桥墩已经看到了，那这一座桥会比旧的还更长，但是也只有两个桥墩，为什么？因为我们要增加它通洪的断面，不要被桥墩挡住那个水流啊。那这个可以在明年的5月完工啊，这个是我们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政策哈。施政的重点就是我们太平溪流域的这个治理的工程，这当中除了右岸，我们还要再花 3.4 亿去把原来还没做的堤防把它做起来啊。那左岸除了做堤防，还要增加4线道的道路，这样的规划我在之前的
这个市政报告也跟各位报告过了。那现在新的进度是已经获得这个经费已经获得中央的这个核准了齁。那我们正在做这个我们现在正在做这个用地取得的这个说明会齁，因为最后确认第一个他因为是做堤防道堤防上面的道路齁，这个是不用做这个环境影响评估。第二个都市计划使用分区把河川用地变成是我们可以施作道路的，这个变更我们已经做好了，所以现在在做用地取得的说明会，如果顺利的话，我们应该是可以在明年动工，我们希望能够赶在107年年底就可以把它完成。这个完成之后，各位从现在新生陆底的马兰桥，然后从那边一上这个堤防道路，四线道堤防道路下到这个太平桥，大概是5.8公里的路程，非常的快，非常的快，而且它基本上就是现在的绿色隧道的替代道路，所以这个计划经过我们这样的争取那总算要到施作的这个阶段了，我们非常的兴奋。其实那我要先跟各位报告这个污水下水道的这个系统其实这个是很重要。过去台东从来没有污水下水道的这个处理那我们之前已经在资本这个建置了一个污水下水道的这个污水厂，然后把内温泉的那些饭店区的管线也都接好了。现在正在做第二期的工程，第二期的工程基本上就是要把建业、建农、资本这些社区也开始要把它管线布建起来现在第二期做主要的管线，还有一个第三期就叫家户要接管所以这个总经费，三期的总经费光是在资本地区我们就要花 10.9 亿来做那另外一个就是台东市台东市现在有很多地方已经正在进行了我特别要利用这个机会让大家知道，有很多地方现在这个道路中间突然在施工，民众会感觉到不便，正因为很多是我们现在在做这个污水下水道的这个系统那台东市的话，我这张图大家看到是在我们都市计划区的范围里面，都是我们要施作的。那现在第一个总经费是要到 34.8 亿那包括这个污水处理厂资源回收这个系统，这一页上面在第46页这个上面各位可以看到这个上半这一张就是现在正在做的船广路这个根深路、新生路这个区块就是现在正在做的，而且还要做，大概还要在一年多的时间才有办法完成这个其实也是蛮需要费时耗工的一个工程那接着下来第二个阶段就是这个马恒恩大道了，中华路一段、博爱路、新生路这一块也马上接着要开始做了，这个都是在为台东建构一个长远更永续、更环保的一个更进步的一个都市如果没有这些污水处理系统，那污水到处乱排放，这个地方怎么可能会是环境好呢？所以我们过去这个在这个上面是比较落后，我们要赶快来迎头赶上那另外这个资源回收中心，水资源的回收中心就是在那个东中后面跟那个跟我们的这个外环道那个地方那这个也在准备要发包了那它将来会是一个也是一个环境教育，也是一个休闲游憩的一个好地方不会只是单纯做一个污水处理那这个工程大概要600天这个也要相当长的时间我们都需要赶快来进行。另外我们的消防局旁边的第二馆这个灾害警觉教育馆希望能够盖好之后提供更多的设备、更多的功能、更具教育的意义因为尤其面对这种异常的天候，我觉得我们的防灾教育必要做得更好。这个是我们从花东基金争取6000多万的工作应该在今年的
年底啊，甚至明年初我们就可以来完成第一棒球场的夜间照明设备。其实这个是我从之前国民党执政的这个中央政府就已经要争取了哈，但是一开始他核给我们2500万，实在是不够，那个规格不到我们想要的。我们想要的规格是可以什么？我们想要规格是可以办国际比赛，然后第一个，第二个更重要的，可以夜间转播。夜间比赛是一回事哦，你要让能够让夜间电视转播，因为你将来你要打职棒就是要这样嘛，你要办国际赛就是要这样嘛，所以那个2500万根本不够，所以这个过程反复的跟这个体育署啊在争取啊，那现在最后总算核定给我们3500万哈，我们预计在这个今年年底以前要赶快来发包，把这个建制起来，相信对整个棒球村的活化的使用啊，或者是将来推动整个棒球的运动在台中都会有很大的帮助啊。那这个新的图书馆跟综合运动综合体育馆的这个工程也是一样，耽搁了一段时间。实际上我们建筑师早就设计出来了啊、哦，但是我们跟中央争取2亿的这个经费啊、哦，5亿里面我们要跟中央争取最高2亿啊、哦。这个2亿的经费，它的开出来的条件是，你必须要后面有人来经营，这个厂商已经找好了，我才愿意给你。那在找这个厂商，我们花了不少的时间啊。哦，最后虽然在今年年中我们有找到一家厂商来啊，可是他现在又提出来希望那个原本建筑师设计的那个内容啊，那个空间啊，他觉得跟他想要使用的方向有点不太一样，所以现在还在协调这个事情当中啊。不过我真的是非常非常希望这个赶快来进行啊，因为一方面对整个阅读，对整个休闲啊还有我们的体育啊，都会有很大的提升。我要进入到第三大点齁，营造我们友善生活环境。刚刚提到图书馆齁，虽然我们现有的图书馆已经非常老旧，但是其实我们这几年很用心的去中央各种资源去争取齁，那让图书馆不断的进化齁。各位可能也许你很久没有到图书馆去了齁，有空走一趟我们现在的图书馆。啊，真的很不一样了啊！我们从103年争取教育部380万的经费去修一楼的期刊室入口，然后104年啊，我们又从国立图书馆争取让台东成为我们这个图书馆成为分区的资源中心，二楼啊有一个文创的主题区，然后增加了啊1万多册的藏书，到105年再从教育部争取这个500多万的这个竞争型的哈，在这个竞争型里面，只有台东县跟台南市得到哦，所以现在是三楼已经是南岛印象主题的这个书区啊，这个都是非常好的哈。那现在我们正在进行大规模的外墙跟防漏的工程的这个整修哦，总共要1200万哦，这个是我们从华东基金来争取，所以要让我们的图书馆变得更新颖，更能够吸引喜爱读书的这些大朋友小朋友愿意来到我们的图书馆，所以这个图书馆现在都不一样了，非常棒。我也自己也觉得说，这个台东需要这样的一个图书馆，将来这个我们这个图书馆再搭配我们新建的图书馆两个连接起来，让我们整个台东的这个图书馆的水平就能够真正符合现在的这个标准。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也要让我们的图书馆不断的智慧化，跟上这个时代的这个潮流。所以我们用现预算花了1200多万、哦、各位议员都知道要现预算自己拿1000多万来做一个案子，在对台东来讲已经是很困难了，但是我很坚持我们要支持这个案子，就是用这个 RFID、哦、在每一本书上面装置晶片，那因为这样子我们可以用每一个人现在可以用你自己的手机 APP 就可以借书，馆内啊、哦、可以自助借书，然后你还书的时间也不限了，然后你到阅览区的座位啊、哦、也都可以一化管理，还有馆际之间可以互相调互借啊、哦、你这边一刷要借哪一本，没有发现说诶可能都兰那边有一本啊，这样隔天就寄过来啊送过来啊，在这样的以这样的这个提供这样的功能之后，将来我想进入到这个网络啊，进入到这个资讯科技的这个时代啊，我们让更多的这个民众啊，可以来满足他阅读跟借书的这样的需求。在教育上面，我们今年开始推动5个学校的这个实验教育哈、啊。
这个是一个很重大的突破。台东现在整个实验教育的推动，可以说是走在全国的最前端。我们这次推出来的实验教育啊，有这个梦想家实验学校啊，这个关山国中跟出路国中，它基本上里面推动的是程式语言的设计啊，然后 Maker 啊，这个手做的制造的这个设计，这个都是非常走在前端的哈。我们有国际实验学校，富山国小的国际实验学校，英语的教育啦，这个全球的议题啦，国际交流这种教育，也有重视我们在地文化的原住民的实验学校，土板国小、南王国小啊，然后还有混龄实验教学啊，这个我们要投入超过1000万啊，那么希望能够在今年我们这个示范之后看得到好的成效，明年开始我们会更扩大，让更多的学校来开始来做这个实验的教育，让很多我们孩子的不一样的天赋可以培养出来，可以不用受到现在的教育的体制的这个框架在这里面。家庭打造弱势家庭的福利站，今年开始我们扩大办理我们的食物银行的工作，食物银行的工作现在是变成是我们社会处，县政府社会处是一个总行的概念，然后我们连结乡镇施工所，连结我们在各个路线的家庭福利服务中心，让他们是一个分行。那分行在面对民众的需求把这个需求报上来之后，我们透过这个货运公司把这些食物这个运送出去，它基本上就是民生物资啦，有些是吃的，其实有一些是日常的用品那希望这些能够来帮助到我们的这个需要的民众那今年我们特别跟台东大学这个台东市的这个校区那么合作，那个地方当作我们总行的仓储中心，而且台东大学这个提供学生来当志工，然后架设网站来做管理所以我们也很感谢。那105年受益的户数已经有超过700户2000多人次。我们一直在推动闲置校园的活化那这边特别举这个中永国小的例子来报告中永国小在102年8月1号裁撤之后，原本的规划是说要做全乡的一个幼儿园但是实际上现在少子化而且这个幼稚园已经分配在其他的国小里面了所以那个案子一直没有办法落实。那现在我们知道长照是一个很重要的议题那么老人的照护，尤其在长滨是高龄人口比例非常非常高的地方老人人口比例非常高的地方，我们需要在那边设置一个日间照护的这个服务所可以照顾25位老人家在那边。然后这个案子我们已经委托给伊甸基金会那除了我们县府还可以收到一点点权利金也创造一些固定的这个就业的机会。那我们讲到这个长照或者是高龄友善的照顾，我特别今天举这个例子来跟大家讲全台东县超过65岁以上的失能老人总共有4000多位，占老人65岁以上老人的 12.7%。 在100年的时候，我们总共才两个服务据点服务这些失能老人的不管是失智症照顾啦，这个多机能照顾服务中心，有很多类别这个偏乡居家服务据点啦，日照中心啦等等的各位从这个图上去看到，原来100年台东只有2家，到最近这3年，现在已经跳跃式的成长了到105年，我们现在已经有18个据点分布在全县各个地方。当然你从这个地图可以看得到，县长为什么东河没有为什么卑南乡没有，延平没有，的确这个有点分配不太均匀，我们希望这些没有的地方要赶快把它变成有，好不好？我们的同仁也在这边都听到了。但是今年这个105年我们现在已经服务的人数已经到2200多人100年的时候才1000人那我们的经费也增加到从680万一年到增加到现在3600多万，是投入在这个失能老人的这个照顾上面106年起还要再扩大，原来是
五十岁以上的我们才照顾失能的，现在四十九以下等于基本上不限的年纪啊。那么，原来是五十五岁的山地原住民才照顾，啊，现在把平地原住民也放进来了，啊，因为其实原住民去分山地平地，我觉得也很奇怪，啊，你既然是要照顾就照顾啊。然后这个五十岁以上的失智的这样的患者也都要在106年纳进来，所以人数会在增加，我们必须要投入在这个上面的资源可能还要再更多。我另外要再提一个，就是刚刚讲老人的，现在讲小孩的，台东有很多的这个发展比较迟缓的或者需要早疗服务的这样的孩子，哦，那在过去是全国只剩下宜兰、连江跟台东没有设置这种可以收托需要早疗的协助的这样的孩子的，啊，这个我们在今年已经把它建立起来了，在台东市，另外在海岸线、纵谷线、南回线都分别设置有这个疗愈的这个据点啊。那每年现在投入在这个上面的经费大概540万左右。除了老人小孩啊，我们流浪的犬猫啊也要特别照顾啊，因为这个是这个议题也是很多民众在关心的，尤其是现在政府的法令是在106年明年2月开始要零扑杀，已经不能再有这个扑杀的这样的动作了。那你要零扑杀要做得到，只有第一个，因为流浪猫犬不断持续进来，你的收容的场所要更大。第二个，不能只有收容，要鼓励民众来认养。那我们在这两点上面都做了，哦，我们投入了2800多万去盖新的这个收容犬猫，流浪犬猫的收容所，哦，可以增加120只流浪犬猫，更好的环境，更新颖的环境，甚至也可以做教育的宣导的作用，哦，那这个在施工当中应该也很快的可以来完工了，哦，那另外我们在刚刚讲的鼓励民众来收养的这个部分啊，现在已经进步到是农委会非六都组评鉴的第一名。以今年来当例子，今年一到九月我们收容进来1302只，但是让民众领养回去的总共到1270只。所以进来100只有97只被领养出去。那因为我们能够做到这样子，我们就不必去扑杀了。啊，我为这个我们特别是这个动物这个防疫所齁，啊，我们的这个同仁在这上面的努力啊，其实是感到非常骄傲。那么我们希望能够持续维持这样的好成绩。再来我要报告我们最近做的一个很重大的工程，就是我们的 LED 灯来汰换那个水银路灯的齁，啊。那这个是经济部补助 1.49 亿的经费。那么今年的3月开始施作啊，预定要汰换全线24000多盏。我们现在已经完成 94% 了，啊，很多地方换过了以后民众的评价非常好啊，现在换这个新的路灯那个照明的那个效果非常非常的好啊。第一阶段大概除了卑南乡延平乡没有提报说它需要换之外啊，大概全部都做了啊。那还有第二阶段，第二阶段我们会另外再争取2000多万啊，那主要做在台东市东河跟池上，要再继续汰换剩下来没有换的啊，大概有2800多盏啊，把台东的夜间照明啊做得更好更安全。实际上怎么样让台东更好更安全，这个是在很多不同的面向我们持续努力在推动的啊。包括这次尼伯特风灾过后，很多人就告诉我们，县长借着这个机会把那些杂乱无章的广告招牌做一个好好的管理，做一个好好的整理，哦，所以我们第一阶段先利用这个预备金300万去拆大型危险的广告招牌，因为它吊挂在那个地方迟迟不去修复，实际上是有危险的，那就政府来花钱把这些招牌拆掉，哦，我们现在已经到目前到10月底已经拆了600多面了，哦，我们预计可以拆超过1000面的这个广告招牌，啊，第二个我们寄出一些优惠的措施，啊，如果
你可以来招牌要设置，可以依规定来申请。哦，那些费用我们可以免收的就免收，我们甚至于还有奖励的办法。哦，如果你符合我们的要求规定，哦，那我们还可以鼓励一面招牌补助20000块，这些措施，哦，都在推动当中。哦，那更长远的，我们希望将来台东的这个广告招牌啊，我们可以更多的美观，更多的美学啊，更安全啊，所以我们甚至于广告招牌的这个规范的这个办法还要再去修啊，然后我们创造出来一个示范的这个街道啊，让民众看一看，如果把广告牌的做好，可以像这个样子。实际上对大家，对商家的业务也好，对整个城市的美学也好，对大家的安全都可以提升。我们准备在做这个工作啊，现在正在推动这个工作。不过最终这个需要民众来配合。台东能不能借着这个机会在招牌广告上面整个升级起来，提升起来，真正成为一个国际级的这样子的都市，那就要看我们民众有没有办法配合。我相信很多议员到过很多进步的国家，特别在欧洲，你走在他们最重要的商圈，你看不到招牌，好漂亮，那个建筑物的特色都凸显出来，门口小小的挂一个啊，这个是什么店，它就是这样子，它不会像我们现在这样招牌把整个天际线整个天空都完全破坏了。我们能不能从现在这样子去进步到那个程度，需要我们大家一起来努力。县政府可以带头，可以定更严格的法规，可以寄出更优惠的方案，但是民众不愿意配合，商家不愿意配合，可能也很困难。好，我们一起来努力。警察局的训练中心，我们本来在南回那边的这个那个靶场啊，是一个简易的很旧的，而且每次练习打靶就扰民啊，所以我们现在在多良派出所后面啊，这个已经盖好了，我们花了4000多万啊，已经盖好了一个2层楼的啊，一楼当柔道的这个训练场啊，二楼我们可以做手枪的设计的这个靶场啊，这个已经是完工验收了啊。那我们是一个治安非常好的一个团队，我们也希望不断的强化警察的装备啊，警察的训练的这个技能啊，然后继续争取中央这个给我们分配更多的警力啊，到台东来啊，维持我们的这个治安的这个金字招牌啊。另外，在市区的这个林海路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湿地重化的案例啊，我们也谢谢好几位议员支持啊，包括吴秀华啦，好多议员啊，在这个案子上面。这个李建之议员啊，非常非常的关心啊，在这个案子上面啊，各位可以看到，其实这个基地啊，它是在这个林海路啊，介于四维路跟马恩大道中间啊，往海边的这一块，以前这块地是规划做什么呢？仁爱国中啊，这不远的地方有个仁爱国小，那时候民国70几年把它规划说那将来那边有个仁爱国中，现在都已经没什么小孩了齁，仁爱国中当然非常不切实际啊。后来呢，在94年啊，就开始把它做重新的编定，都市计划重新编定为旅服区啊，旅服区。那刚刚才完成，那我们马上就开始进行齁，那么投入了很多资源去做周边的这个公共设施，比方说这个四维路延伸130公尺齁，也已经做好了。我们这个区块齁，我经过我们跟地主的协商齁，马上他在今年的11月就拿到新的权状齁。那他以前因为是学校用地，你知道那个地方非常的杂乱，随便种一点菜啦，随便搭搭什么东西啦，就没有做有效率的运用。那我们现在知道说，将来那个地方可以做旅游服务，盖饭店、盖餐饮、盖这种旅游服务的这种设施都是 OK 的，当然地价就涨了。政府在做这个时候，这个过程当中啊，我们当然需要土地回馈啊，大概40%几的土地回馈给我们。这些土地回馈之后，我们标售出去就是用来做我们投入在这上面的公共设施的费用。哦，那这样大家都受益，让市区整个发展得更好。实际上这只是一个开始，我要跟各位报告，我们的国际地标在这里，刚刚讲的那个旅游服务区就在这里，未来这边我们马上要水沟要加盖，让这边可以直接交通，可以动线可以接到这个原有的这个到国际地标的这个路，
现在到国际地标其实是要绕来绕去的、哦、我们现在以后四维路直接进来就通了，这边我们可能也会做、哦、然后第二阶段我们还要再去争取啊中央更多的经费，把这个变成一个休憩的公园。这样一来，从旅服区到国际地标接森林公园，这整个区块将来是一个台中非常重要的、哦、国际级的一个休憩、哦啊、休闲游憩的一个、啊、好地方。这次的10月7号的这个艾丽的带来的暴雨，也让我们开始去检讨为什么、啊、台中过去没有这样的这个淹水的问题，现在都会跑出来。那我很高兴昨天我们农业处跟这个水保单位还有公路局啊去做了绿色隧道最近逢雨必淹的状况，结果发现是上面的这个释迦农，他去种释迦的时候把人家整个那个上面的那个排水的系统去封堵到，你不给水有排的这个管线管道，它就到处乱窜，这就是最近啊，我们绿色隧道看到的问题。当然台中可能还有很多其他的问题，过去丰田排水系统我们做了很好的处置，现在状况好的非常多啊。我们还要持续再来进行这个工作，所以现在我们正在检讨的地方啊，100年起我们就开始检讨台东市区啦、资本啦、卑南、台东新站啦，我们甚至于让人下去这个排水的系统里面去看，那排水系统到底有没有被堵塞啊、哦？能不能做更好的清理啊、哦？然后将来啊、我们啊、不够的地方，我们要把它补足，甚至于我们还要让整个排水系这个管线系统全面数位化，好、哦，从电脑里面就看得到哪个地方现在出现状况等等的啊、哦，这些都未来我们希望能够啊、来改善，因为面对这样的极端气候啊、哦，我们必须要更注重我们的排水的功能。好，偏乡交通哦，也是长期以来很多议员关心的哈、哦。那么胡秋君议员要特别听这一段啊、哦，因为我们马上要推出来一个示范的专案，就是要让我们从中央争取到这个经费哦，要让红叶村。那个是现在我们的客运没有进去的，它可以民众可以只要两个人就可以成行，叫计程车，计程车把它送到四维的那个客运站啊，一个人只要付25块啊，那计程车一跑一趟只拿到50块钱，其他的就是我们补贴啊，那小孩子上学了，大人上班了，需要坐客运的啊，以前客运没有跑进去，当然我知道很多地方会有同样的情形。这个示范如果很成功的话，我想我们示范的期间是明年一整年，我们将来希望可以把这个再扩大到更多的我们有需要的部落里面来。我现在要开始来谈我们观光的问题。我想最近议会也办了论坛，非常重视台东观光产业最近面临到的这个困境。的确游客量锐减齁，当然会造成很大的这个观光的损失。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年跟去年进到台东的观光客的人数人次的这个比较齁、哦。各位可以看得到齁、哦。前半年其实都差不多，但是从七月开始啊，掉得非常厉害。光是七月，我们少掉30几万人次的观光客，啊，原因很简单，那一个尼伯特把我们搞掉，光是热气球停了10几天，啊，这个损失就惨重了。这一段时间我们现在的这个统计只到9月份，这一段时间台风再加上另外一个陆客，陆客减少，这个都是这两个是我们对台东造成观光产业的这个重灾害。那陆客的部分
如果不论我们以人数来算，这个因为这个人数非常的确实的，这个从警察局这边的统计都非常的精准。104年的来到台东的陆客啊，大概是167万人，那么占我们全年的游客数大概是三分之一。各位去算，你前面讲那个游客那个有大概有600万啊，前面那个是人次，这个是人数。人次是怎么计算的？他只要到一个景点他就会计算，可能会重复。那当然景点的计算，同时有些人不见得来的，来到台东不见得会去你的景点，所以这个都加加减减。但基本上我们估算陆客大概占来台东人数的三分之一。那现在我们来比较104年跟105年1到10月，我们这边有10月的数据，各位可以看一样，前五个月其实差不了太多，从6月开始降得非常厉害，降得非常厉害，可能看这个表又更清楚了。105年1到10月跟去年的同期的比较跌了30%，但是如果从6月到10月跌了超过50%，如果以10月单看一个月，10月掉了70%，这就是现在我们面对的状况，掉了70%。游客少，可能有的人会讲啊，就是饭店生意差一点嘛，跟我有什么相干？各位，没有那么简单。我要用这张表来让各位了解观光产业对台东有多重要。现在我们台东全县的劳动市场的计算是从满15岁以上到64岁，这个都是你的劳动人口，在台东目前有10万8千人，台东的人口里面10万8千人是15岁以上到64岁以下，这个就是统计上面讲的劳动人口。现在就业的人口约 10万4千人，所以我们的失业率是 3% 几，差不多就10点。这10万人里面啊，从事农业的现在21000，从事工业20000，做烟酒的啦，水电的啦，那边各种这个玻璃啦、铝门窗啊什么，就是工业的大概20000。所以其实这几年台东已经在转型了，真正从事农业的跟工业的其实加起来才40%，其他的呢，其他的都在服务业这服务业62000人，当然服务业里面包括军工教，军工教大概10000多人在台东所以你如果要看我们的就业市场的结构，各位我看你看这个住宿餐饮在这个行业里面服务的大概13000，批发零售17000，各种娱乐啊、休闲啊，这个大概1000人交通的啦、资源，各种资源的系统。所以实际上直接受观光影响的，我认为应该有30000人。观光客不来，会不会影响其他的行业？当然会。我跟你讲，农业这个工业都一样受影响。所以其实观光不来，它的影响是全面性的，不是只有几家饭店。为什么现在我们台东会有一些业者开始要歇业、要裁员、要减薪、要留职停薪，这些都跑出来了。到时候这个持续下去，它影响到的是很多家庭的生计，绝对不会只有那家饭店的老板。我们从这个就业市场的结构就看得出来，实际上它是很重要的。我们再来看，实际上它对这个商家的业绩的这个影响，餐饮旅宿业当然是刚各位讲我们最直接的。我们去看这个每年的1到8月的比较，过去这几年台东餐饮这个旅宿的这个业绩是不断的在成长，今年掉下来了，今年掉下来了，现在到目前为止1到8月已经少做 1.6 亿的生意了。实际上各位，刚刚我给你们看到那个图了，如果从陆客的角度来看，9月10月的成绩出来以后，这个会更难看，这个只统计到8月，
我们现在手上的最新的资料是发票啊，然后整个台东整体的商家，不限只有在饭店餐饮的，今年已经少做将近20亿的生意了，20亿啊，餐饮里数少做1.6亿，这个整体已经少做了快20亿了。对台东的影响不会是只有饭店跟餐厅，它是整体性的影响，因为观光是我们很重要的产业，在就业市场的结构是如此，在整体的营业额上面你也看得到是这样。这边一样，我估计9月10月的这个数字出来之后，你会看到那个下降的幅度会更深，所以我们要很努力的多方面的去恢复我们观光的这个活力啊，去做各种不同的努力齁，我们这边大概稍微做了一些整理齁，我们也非常尽力。当然台东县政府自己本身的资源不是那么多，可是我们在有限的资源里面，我们努力去做一些开发齁，像这个各种国际旅展的推介会齁，我们自己也很清楚啊，你不能像很多人讲的，你不能全部仰赖这个大陆观光客啊，没有错啊，可是你国际观光客有那么快就来吗？过去我们不用去做行销，大陆观光客一年来了快200万到台东来，我们不用去推销啊，反正他们来环岛一定是在台东停留，现在不是这样的，现在我们得努力去推，而且我们要推的就是这种深度的游程，你来专门来台东来待个3天4天，我们现在在做这种游程。所以我上个礼拜才在南京对所有江苏省的办理赴台旅行业务的这些旅行社的老板去做推介做行销，我们把台东的影片台东的资料打出来，他们就知道说，哦，我以前去过台东，但是我完全不认识台东，原来台东这么好，因为他以前住一个晚上隔天就走了，现在我没有跟他看的台东是不一样的台东，是那他能够去体会能够去感受的台东，我相信这个是有吸引力，但是过去我们没有努力在做这样的事情，因为我们不做他们都会来，现在不一样了，现在我们要努力的去做这样的事情，当然会辛苦一点，我们会辛苦一点，但是我们为的是整体台东的经济，整体台东的这个产业，像这个都是我们在很多地方做的啊，特别看到这个连香港的这个电车上面也是我们的时尚的这个波浪大道跟我们的热气球，效果非常好。前几天张耀成乡长跟我讲说，他碰到池上区的游客是香港来的，他怎么跟他讲，他跟乡长讲说，哎呦，这个现况比我在香港看到的那个当当车上面的那个广告还美，已经有效果了啊！未来我们还要持续去走这个啊，就请这个议员们参阅啊。台东现在也推出台东好玩卡，凭着这张卡啊，你有很多台东的资讯，台东的好康齁，还有比方说这个热气期间热气球细流可以快速通关啊等等啊，餐饮业者的折扣啦、等等齁，都可以在这个卡上面齁，一卡通齁。那我们从7月1号开始销售齁，到10月12号已经卖出13000多张了齁，也创造了很多的产值。那我们现在在推这个公车动态齁，其实在这个之前齁，也很不好意思齁，全国只剩下苗栗跟台东还没有建制这个手机 APP， 就可以看到我现在在等的那部公车今晚召个队啊，在哪一站还有多久才会到我这一站齁，这个我们把它建制起来齁，明年的5月就可以完成。而且不止这样，我们建制好这个之后，我们要跟旅行台东 APP 连结在一起，将来很多这个旅行台东 APP 的后台的资讯也都可以让这个使用者知道齁，这里面有游程的规划啦齁，智慧的这个旅游的这个导览啊，全部可以结合在这个上面齁。那台东持续要往慢城的这个角度来走齁，我们在过去这2年多3年齁，我们从地产基金争取了1000多万去辅导纵谷地区的这个100家业者，这是我们第一个办理的地方。这100家业者里面32家取得餐桌认证，19家通过慢食评鉴，现在稳定就业有300家，有的因为我们辅导他出来开业了，有的本来就开业经过我们的辅导他现在可以做得更好。从这个表里面，下一张的表里面各位可以看到前5名的
经过我们辅导前五名的，他业绩的成长啊、哦，一年的时间，因为这样的辅导，成长了60%几啊，70%几的都出来啊啊、哦，像这个什么这个大陆婆婆面食馆啦、啊，豆屋啦、啊，这是好几个哈、哦、，Bike the Coffee 这个都是啊、哦，很多看到很好的成果。我觉得这个其实是在厚植实力，在我们的民间，在社区里面，而且它是这种在地特色的东西，哦，将来我们希望我们台东的旅游发展到一个层次，就是让台东到处你都可以感受到，食衣住行都可以感受到台东在地的这个美，哦，所以105年到108年我们接续推动，哦，争取到750万，这次我们要做台东市跟海岸线，哦哦，在这样的这个层级里面，让这些业者逐渐的这个能够行塑自己的特色，然后更多的跟国际来做连结。好，进入到第五段了哈，我今天进度有超前，我有跟各位保证我不会超过2个小时哈，现在看起来我应该可以很放心啊。迈向国际幸福城市，国际化一直是我们设定要推动的目标。我要让台东是在国际上都是知名的，国际观光客都会受到台东的吸引啊。那也许以前我们默默无闻，但是我们现在我们认为我们有一些条件啊，只要我们好好的包装，好好的行销，把我们的体质提升起来，我们是其实有条件的。这一次今年的8月我受邀到韩国的元州市参加这个健康城市，世界健康城市联盟西太平洋地区的年会。那么也在这个会议上面做了演讲啊。我分享的是台东怎么样从一个贫困偏乡到幸福城市，特别是我们怎么样在提升我们推动我们的健康营造，推动我们自主健康管理。我没有因为台东现在还是全国平均寿命最短的地方就感到非常的惭愧，相反的，虽然如此，我们这几年努力看到的一些成果，哦，不管从解酒啦，不管从我们啊很多的社区的这些营造，我们看到台东的亮点出来啊，结果这个演讲受到在现场非常非常多城市的首长的肯定啊。那事后我才知道，原来我还是第一个在这一个论坛里面第一位受邀上台演讲的台湾的县市长啊。我想台东是渐渐的被看见。那我们刚刚结束跟荷兰的这个创新交流活动啊，荷兰驻台的这个办事处啊，跟这个几个县市合作啊，把他们的这个资讯啦、人啦、车子啦、这个展示啦，都带到台东来啊。台东是6都以外唯一跟这个荷兰有交流的哈。我相信那几天在节能环保、在健康照护、在智慧城市、在都市设计这几个主要的议题，都是荷兰很进步的这个议题上面，我们做了很多的沟通。我相信我们的参与的局处长也觉得很大的收获。那今年我们办了一个国际阿卡佩拉这个音乐艺术节，这个是第6年的一个国际性的活动。那去年是上海主办，今年是我们，然后明年是香港啊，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国际化的。但是我很高兴，主办单位告诉我们，在台东这一场是有史以来最成功的，参与的人数最多，特色最明显啊。尤其我们请我们。让这个西方来的阿卡佩拉跟我们在地的原住民的阿卡佩拉去做交流，感动了很多人啊。那这一次的这个活动也让我们觉得说，哎，实际上台东越来越有能量来举办这种国际性的这种比赛。我们的南岛国际美术奖啊，现在2年一次啊，这个也渐渐的在国内外都打开了它的知名度，建立到它的一定的品牌。从民国100年那一年开始哦，我开办这个的时候只是一个国内的油画比赛，现在已经是不限美彩，而且全球增建啊，发展到现在是
全球征建以后入围的，他必须要到台东住一个月，在地创作。哇，这个国内的这个美奖里面，大概没有一个可以比得上台东这样的水准。哦，他在地创作之后，他运用的是在地的一些灵感，运用的是在地的一些题材，甚至于素材，哦，漂流木啦，很多的东西都会变成是他创作的这个的元素啊。那所以越来越精彩，这个其实是受到很多的肯定。那现在这个作品都还在我们的美术馆在展出当中齁，也欢迎各位演员先进跟我们的乡亲可以把握机会去看。我们今年的南岛文化节也如火如荼的进行当中。今年的南岛文化节其实我自己觉得很精彩齁，从木雕的比赛开始到乐舞齁，我们全世界的这个少数民族原住民的这个乐舞的交流，到我们的刺绣，那个刺绣的作品非常非常精彩，现在在新生公园上面都有展出齁，到昨天晚上12点开始，全国超过5000家的 7-11 每两个小时的整点就播我们录的原住民的歌曲跟对话，这个是其中我们提供给 7-11 的。如果没有听说这个应该非常难听，然后我们有其他的曲，各位想想看，你如果不相信，应该这边结束12点的时候你找一家 7-11，你就会听到台东的声音。这个是我们这次的突破，有没有很感动？给一下掌声吧，哪有这样的。五个电信业者来电打铃，也都有些都免费下载我们的提供的这些，然后我们的原乡艺术巴士现在有3台，我们的国小原住民的孩子画的那个彩绘现在都已经在我们的巴士上面，在我们台东三条路线都在跑，这些都是我们这次南岛文化节的这个一些突破。我们希望这个南岛文化节是跟生活更贴近的，更连结的，而且它是更能够有渲染力，能够把台东的南岛文化推广出去的，不是只有我们自己关起门来在玩的。国际化的过程当中，我们发现我们需要培养我们在地的年轻人，所以我们从训练他们能够担任我们的志工，办理我们在办国际活动的国际会展的时候的这些志工，所以我们这个动用了一些经费，然后挑选了一些15岁到35岁的这个年轻人，也有很多人来报名，那我们现在开始培训，希望将来台东的这些年轻人有机会更有国际观，然后更有国际的这个接待的这样的能力，在营造整个英语友善环境上面，这个是一点一滴慢慢要去累积的，可是今年我们跟这个非常知名的这个品牌空中英语教室也签署了一个 MOU 那这段时间空中英语教室当然它的几十年下来它的这个网络非常非常的宽广，那在今年夏天他帮我们推销了 Acapella 的这个节目，帮我们推销宣传热气球，也他也要开始在台东办理大师的讲座，跟我们有更多的这个交流互动，我们的创客园区TT Maker 现在已经开始在营运了，当初我们经过全国办理的4个场次的说明会，有大概500人来自全国各地来报名我们录取了38支团队，现在在我们的第一个基地在东大的这个台东市区的那个基地里面齁，现在已经开始在他们各自来自不一样的背景，然后提出这他们的想法，我们希望他们针对台东未来过去的问题未来的发展可能可以提出一些解决的方案，特别运用智慧的概念ICT 的这些科技能够提出一些构想，甚至于将来把这些构想变成是一个创业的形态这个都已经在运作了。那我们最近又跟这个全世界最知名的这个旅宿的分享的这个平台 Airbnb
我们也签署了一个合作备忘录，是第一个跟台湾的地方政府跟这个 Airbnb 有签署合作的啊。那他合作的内容主要就是他要在 TT Maker 帮我们建置一个多语言的客服中心，另外他开始要为我们的台东的旅游民宿的业者安排国际化的这些训练课程，让我们台东的装备我们台东的这些这个迎接国际观光客的这样的一个能量啊。台东智慧城市的这个友善园区，刚刚讲到这个在东大的那个基地其实已经满了，28组人已经满了，所以我们现在也要开辟第二个园区，这个就是在我们铁花路底原来我们的原住民的原创研习区，我们再把它加入智慧城市的概念，那边将来原住民或者是我们这个公益家在那边舞蹈啦、织布啦、这个各种各样的木雕啦、各种各样的这个创作之后，最终还可以运用科技的方式把它宣传到全世界啊，透过网络的科技啊。那所以原民会也很支持我们现在会有3000万让我们来建置一些基础的一些设施啊、机房等等，然后他们也要协助我们去推这个科专啊，报行政院的这个科专，然后让这个基地能够更成为这个未来啊，成为一个这个推动台东的文创各种产业啊到全世界的一个很重要的基地啊。这个基地非常非常的精彩啊，我们很快应该要落成启用了，到时候再欢迎我们的很多的这个议员啊来给我们指导。那所以其实台东持续受到这个企业的这个看好啊。那我们在县政府后面博爱路跟五权街中间的那边，本来是破旧的宿舍啊，这个没有用途的哦，我们把它清理出来之后，前一段时间我们做简单的做停车场，那现在也已经经过议会的同意，我们把它做这个地上权，设定地上权70年被桂田被桂田来得标标走了，所以桂田要支付我们1亿5600万已经入库了，1亿5600万，然后以后的每年这70年以后的每年还要再另外付租金，大概是每年100万左右，所以让这个闲置的空间将来可以做更多的这个利用创造台东更多的商机。所以我们持续在这个全国的招商绩效的这个评比上面获得很好的成绩。在102年以前，经济部的这个招商成果的评比台东县从来都是弃权的，我们不敢参加了。102年以前的比赛，因为以前是2年半一次，就是100年，民国100年我们也不敢参加，之前从来没有参加，因为这个是我们最弱的。102年我们第一次参加就已经爆了，得到第二名，3000万奖金。后来104年我们再接再厉，得到全国第一名，非六都组的第一名。然后经济部之后把它改成每年办一次，那在今年我们又得到第一名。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台东太常得名了，经济部现在告诉我们说不办了，我也觉得很奇怪啊。不过随便，反正我们招商的努力就是要继续努力啊。这么努力招商，带动台东的经济，最终我们希望看到的其实是这个，就是怎么样让我们原来找不到工作的台东人可以有一份安定的收入，可以有一份好的工作。我现在在这边跟各位议员报告的就是我们的台东的就业市场，蓝色的这一条线是求职的，就是要找工作的，到就业服务站去登记说我要找工作的人，就是蓝色的这条线。底下的这条，这个算土色的吧，墨绿色的，是我要找员工的，要求财的。所以在过去我们要找事的人总是比要找员工的还多，求工比只有 0.7， 也就是说平均每一个人只能分配到 0.7 个就业机会，不是每一个人都有一份工作的。这几年你看到这个求工比
开始出现了变化。到103年、102年、103年，其实就已经黄金交叉了。从那一年开始，现在变成是企业找不到员工了。好多好多的，我们有经营事业的这些也都跟我说过，金马郎就拍锤，恰不关刚。台东确实是这个状况，因为现在求工比是 1.1 了，每一个人平均可以分配到一个以上的就业机会，看你要不要做而已。所以我们这几年开始，我们到县外去征才了，我们到大专院校去，除了在县内办这个就业博览会，去参加外县市的就业博览会，我们甚至于到大专院校里面去，特别针对我们台东的孩子，去告诉他们说，台东有就业机会，待遇不见得比外面差，希望他们可以回来。我们相信如果有更多台东的子弟愿意回到台东一起来努力，他的家庭的照顾，他对长辈对小孩的教育都可以更完整更健全，这个也是其实是我们努力一个很重要的目标。所以在远见的评比里面，我跟各位报告，今年的远见的评比，台东的在经济就业这个项目里面，我们是全国第一名。它三个外岛没有算进去，所以总共19个县市。红色这条线是民众主观的认定，在这个项目里面，黄建庭的施政，我们在这个项目里面是全国第一名。蓝色的这条线是客观的，你会发现，哇，这落差很大哎。我们客观的本来是垫底哎，19名了，现在进步才，虽然有进步，也才到16名了。客观的真的不是两三年、三五年可以解决的。你去看到它里面的客观的那个项目是什么？工厂固定资产投资金额、公司资本额、登记的资本额、家户所得、人口成长率、老化的指数，这些都不是几年可以改变的。但是我们已经在对的方向，民众已经感受到说台东的经济就业的环境是在进步，是在改变的。这个图基本上表达出来的就是这样的一个结果。那实际上在远见的评比里面，其实它不只是看经济跟就业，它有八大面向。这几年我们在这八大面向的评比，的排名也可以从这张图里面看到。过去我们大概最好的就是治安，在那个民国100年那一年，我们排到第五名，其他的大概都中后段，都落在中间后段，公共安全、消防跟公共安全那个也许我们也排到前面，其他的我们就全部在中后段。那经过这几年的努力，今年的结果各位看到，八大面向有七个在五名内，经济就业第一名，其他的都在五名内。民众在台东的例子，民众最不满意的就是这个医疗。那医疗我们也挤到中段班了，连这个医疗我们也其实都在提升了。好，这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然后医疗当然它面对有很大很大的困难。我们还要继续加油，我相信台东的成绩还可以再更好。今年我们入选了这个 Lonely Planet 孤独星球亚洲十大景点，这很不容易，因为这个孤独星球是英国非常知名的旅游的网站，它号称是背包客的圣经，全球的背包客要去哪里玩，要去看了解全球的这个旅游资讯，看的就是这本，看着他的杂志，看他的网站，看这个平台。那他第一次来评选亚洲十大景点，台东就竟然可以跟香港啦、这个日本的北海道啦这些地方，一起入选在里面，全台湾就只有台东，我刚刚一直在跟各位讲，我们要对自己更有信心，台东已经被看见了，他形容台东就是台湾的秘境，
我们的热气球被他讲出来了，我们的原住民文化被他讲出来了，我们的甚至于我们好多的在地的美食啊，都是他推荐给全球的游客要到亚洲来的时候的首选啊。所以我相信这几年我们台东的努力甚至于在国际上都被看见了，我们还可以再更好，我们要继续加油。最后我要感谢各位议员的聆听，还好齁、哦、没有超过两小时，一小时四十五分钟。希望这一次的定期会我们能够充分针对我们台东长远的这个发展，我们大家有更多好的讨论，然后能够凝聚更多的共识。也期待议员对我们提出来的总预算能够来支持。今年我们提出来的总预算税出预算超过160亿，这个是台东有史以来编列最高的税出的预算啊。我想这当中表达出来的是我们一个非常想要做事非常想要冲的一个团队啊。当然这些预算需要我们跟中央争取更多的经费来支持，不然的话我们的负债的情形就会更严重，所以我们把负债维持在控管在这个差短在15亿左右，这是过去很多年来大概都是在15到20亿当中这样的一个差短啊。所以我们在负责任的这个财政的管理之下，我们希望能够加快速度为台东推动更多的建设，推动更好的发展。谢谢各位议员，敬祝大会圆满成功，谢谢。好，谢谢县长这么详细的施政报告，从尼伯特台湾的重建，还有陆客衰减，还有我们台东观光等等啊，他都有很精辟的见解与报告啊。另外也要感谢县长的体恤啊，也浓缩15分钟，让大家都久等了啊。那我们现在休息15分钟，好，我们11点再开会。好，谢谢。好，我们现在开会。接下来是县府报告上市大会决议案啊，执行的情形。主席、各位议员、女士、先生，大家早安。台东县议会第18届第三次定期会及第8次、第9次、第10次临时会议案执行情形。执行议案总共65件，除了一件是非本府前者函转相关机关执行以外，64件都执行完毕，报告完毕。主席讲了2分钟点。好，我们第3项各单位工作报告。我们现在这样了啊，你们所要报告的刚才县长都已经很充分的说明了，你们各单位有没有要补充报告的？来，我们环保局来让你补充报告，时间2分钟了啊。环保局这边做一个补充报告，刚才县长在提到那个我们高雄的那个垃圾处理的一辆一辆的这个机制哈，那我们这个社会的那个环保团体有一些疑虑，就是说，其实我这边做个补充说明，这个不叫底渣啦哈，不是把底渣运回来，而是这个底渣是经过这个高雄送去前处理厂，再过处理，经过这个电池分选以后，然后再经过前处理，经过再熟化。那稳定化以后符合我们环保三级品管的检测，然后它出厂送回我们台东做
这个公共工程的基底填筑的时候，我们会要求他出具一个重金属溶出的检测报告，如果完全符合我们规定法规的时候，我们才会使用在我们公共工程的这个基底的填筑的那个匹配。那在这个之前，我们也会对公共工程的基地的一个背景值做一个调查，然后每一季我们也会在自主的抽测这个重金属这个是不是有溶出的一个状况，再做一个比对，如果稍有疑虑，我们就会停止把这个再生力量运回来。我做上这个补充，报完毕。还有哪个机处要做补充的？没有，我们今天的早上的那个开会就我们的工作报告就到此结束。下午我们就分组审查及收集资料。好，散会。